8点准时更新，我是甄子。近日蓝洞表示，最早于2017年在 Steam 上开启抢先测试的《绝地求生大逃杀》，如今在全球全平台累计销量已经突破了7000万份。为了方便大家理解这个数据 ，GTA 五七年卖了差不多1.3亿套。值得一提的是，2018年6月的时候，游戏就达到了5000万份的销量，在接下来的2年里呢，又卖出了2000万份。不知道这2000万份有多少是买来开挂的。伴随着这一里程碑的到来，《绝地求生大逃杀》即将于7月22日发布第8赛季的更新，带来全新生存通行证《猎仇》。届时还将对雨林地图萨诺的部分地形场景做出改变，并添加全新的物资运输车系统。摧毁物资运送车的玩家呢，将获得定制化的武器奖励。游戏的排位评分机制也会做出部分的改变。卡普空旗下动作 RPG 游戏《龙之信条》即将被改编成动画，在网飞上播出，预计上线时间为9月17日。据悉，动画将讲述一个男人向偷走他心脏的巨龙进行复仇的故事，这将是一场人类迎战代表七宗罪恶魔的冒险。但是他完全不知道的是，每战胜一个恶魔，他就会失去一些人性。《龙之信条》最早于2012年由卡普空发售。玩家将在一个充满巨龙、奇美拉、狮鹫和恶魔等不同怪物的奇幻世界中冒险，可自由选择战士、法师和游侠职业，并随着等级上升解锁更高阶的职业技能来武装自己。为了庆祝孤岛惊魂6发布，育碧旗下孤岛惊魂系列在 Steam 开启了特惠促销活动，其中孤岛惊魂进史低14元，孤岛惊魂2平史低12元，孤岛惊魂3新史低13元，较上次史低降价了9元，孤岛惊魂4新史低25元，较上次降价4元，孤岛惊魂原始杀戮平史低41元，孤岛惊魂5新史低37元，较上次降价25元，孤岛惊魂新曙光新史低47元，较上次降价28元。接下来呢是三款新游介绍。 EA 旗下的第三人称竞技游戏火箭竞技场近日登陆 Steam， 游戏售价188元。本作主打快节奏的3v3竞技玩法，玩家可选择具有不同背景的英雄，运用其强大的独特技能和招牌火箭在竞技中脱颖而出，同时还能通过不断解锁火箭零件和图腾部件来自定义英雄的华丽外观。游戏中的武器易于上手，但是较难精通，玩家需要精准把握火箭发射时机，及时躲避对手的火箭，并适当搭配使用火箭磁铁、感应地雷等小工具。据目前的部分差评反映，游戏的体量较小，并不值这个定价，并且服务器延迟较高，经常还会掉线连接不上。经典模拟经营游戏《牧场物语重聚矿石镇》现已正式发售，国区售价280元，支持简体中文。本作原为机编平台经典作品《牧场物语矿石镇》的伙伴们，重制版收录了男生版和女生版两版游戏的内容，对画面进行了大幅升级，并优化了一些游戏机制和玩法。玩家可在游戏中通过种植农田、饲养动物来扩大牧场规模，与小镇居民沟通交流，并选择合适的对象结婚生子，还可体验钓鱼、烹饪、泡温泉等休闲小游戏。游戏的重置移植表现不错，适合入手收藏，重温童年时期的美好回忆。国产横版地牢射击游戏《霓虹深渊》正式登陆 Steam， 游戏售价52元，玩家将在游戏中霓虹闪烁的地下世界进行探险，不断收集各类千奇百怪的道具，打败众神与恶魔来收获丰富的地牢宝藏。游戏包含大量随机生成的地图，可选择个性化的升级路线来塑造地牢，体验不同的房间地形和怪物 BOSS。 从道具中玩家可以获得非常丰富的能力，各类道具之间的功能效果还可以互相叠加，没有数量限制，从而打造出多样化的战斗风格。游戏还包含了较为有趣的孵化宠物系统，玩家可从获得的宠物蛋中孵化出随机精灵，并让其进化发挥出独特技能。好啦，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就可以访问 YXCCG 售卖 Steam 充值卡和 Steam 游戏激活码的微店和重新开业的淘宝店，名字呢就叫每晚8点游戏商店。那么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